Innisfree Garden 位于距离纽约市区约两小时车程的 Millbrook 小镇。整个花园占地约150英亩，是 Lester Collins 耗时15年以中式的庭园建筑为灵感发想，将现代主义和浪漫主义思想精髓相融合，把传统的中国和日本园林设计原则融为一体的安静而祥和的景观花园。1920年代，这里原本是艺术家 Walter Beck 夫妇的乡间别墅，他们在中年之后相识相爱，对园林艺术有共同的痴迷。 Walter Beck 是一位画家，慕尼黑皇家艺术学院毕业。 Beck 太太从矿业大王的父亲那里继承了大笔遗产，其中包括了这片位于 Millbrook 的150英亩的田地。这里风光虽然秀美，但却和文化并不太沾边。他们不想把这一片地方建成繁琐古板的文艺复兴时期金碧辉煌的豪宅。直到1930年代，看到中国唐代画家诗人王维的《辋川图》，画面以别墅为主体与中心向外展开。Walter 被画中的细节和独特的结构形式杯形花园打动，并激发灵感，心心念着想要建一个诠释其诗画并融合东方禅意的花园。1938年，在哈佛大学一个中国园艺的讲座上，他们结识了年轻学生 Lester Collins， 三个人合作把想法付诸现实，精心打造了他们心中的亚洲园林，一步一景，每一转都有不一样的惊喜。后来这位年轻学生 Lester Collins 成为了哈佛大学设计学院景观建筑系的系主任，也是非常著名的国际园林建筑设计师。中心是一个巨大的湖，植被郁郁葱葱，大大小小的景点散落在湖边，荷塘、大片的树林、绿地与精心设计的中式图案相互映衬，一眼望去，青山绿水、映日红花错落有致。可以绕着湖逆时针走一圈，无数细小的兴趣点散布在空间里，就像阳光下湖岸边灰色花岗岩上闪烁的石英颗粒。湖中间有一条长木桥，曲径通幽处，与恢宏的西式公园有很大的区别。这种一点点的从知觉中涌现出来的一杯圆，就像被小刀割裂的画布，每一块都是色彩斑斓的碎片，彼此间又拥有必然的联系，一切都是交叉的想象，一切却又凑巧的令人叫绝。
Innisfree Garden 名字的由来源自于爱尔兰诗人叶芝的名作 The Lake Isle of Innisfree， 是心灵小岛的意思，可以想象为中国的桃花源。园内雾气缭绕，踩在大片柔软的青苔上，有一些形状特异的矮小植物，恍惚间像走进了山水画之中，又仿佛置身绿野仙踪。下一期我们将带您参观机车博物馆，一起向传统加速引擎致敬。欢迎订阅与分享。